再晃可就要把手中的酒洒了，我的朋友。啊，我还没醉，我还能再唱上一曲。饮酒还需适度，并且要务必等到成年之后哦。要不要趁着月色陪我小酌一杯？我有无酒精特调。美酒与如此悠闲的午后果然很配，你说对吗？真希望时光就此停住，让我们得以品味这美妙的时刻。如果我这儿有你需要的东西，请尽管开口，我的朋友。怎么了，我的朋友？是被这身衣服的设计吸引了吗？我做的衣服还不错吧？下次给你也设计一件。最近似乎总能看到你的身影，我或许有了些新的灵感。如果为你写一首歌的话，一定会是十分特别的曲调吧。介意我在这里做些发声练习吗？希望不会打搅到你。你看起来很累，要休息一下吗？我在这里等你回来。梅比乌斯喝醉后的样子很可爱，可惜他一般都不陪我喝酒。在这样特别的日子里，我是否也该先唱一曲呢？下雪了吗？我都已经忘记我们时代的雪是什么样子了。歌者无数，更替无常，但艺术的舞台却永无谢幕。差不多该休息一下，为晚间的登台做准备了。我曾沐浴在万人的欢呼之下，但那样的时代已经，要是那一天也下着这样的雨，那场火或许就……时光就这样流逝，如同歌声被淹没在旧日的烟尘中。